般嫔娘娘没有多疑吧？太后恩典，想必娘娘不会多疑。哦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总算应付过去了。你说怎么这么不巧啊？我今天一大早来给太后送皇上的重阳节贺仪，不成想被太后派了差事来回娘娘的话。我一大早啊就知道甄府出事了，心里乱得很，怎么敢来面见娘娘啊？所以只好劳烦姑姑了。这瞒得了一时，瞒不了一世。娘娘的月份大了，断不能知道这件事，否则伤了胎气可怎么好？是，我也是这么想。幸好甄府的事还没有定论，或许皇上会看在娘娘的份上格外开恩吧。这不是咱们该操心的事，咱们回吧，走吧。一向都是方若来的，今日怎么换成孙姑姑了？许是小主送的贺礼很受太后的喜欢，让孙姑姑来更显得体面些。你不觉得孙姑姑神情怪怪的吗？小主不要多想，该是吃安胎药的时候了，奴婢去拿药。这冬鹅阿胶羹炖了三个时辰，入口即溶，皇娘喜欢吗？很好，香甜软糯，皇额娘喜欢就好。人家说吃甜食会让人心情愉悦，可是哀家吃了这羹还是食不知味。听说有言官替甄远道求情，皇帝迁怒于他，也下了刑部大牢。是这样的，前朝风波迭起，后宫也不得安宁。臣妾无能。不是你无能，是你的确比纯元聪明能干了许多。这些年如何当福晋，如何当皇后，哀家从来不干涉你，只是有一条，后宫皇嗣为重，宫里的女人就像是开不尽的花，你费心除掉一个，还会有下一个进来。身为皇后是要掌管群花，而不是一味的修剪，终至花叶凋零。更有一件，无论如何不能折损了皇嗣。自从臣妾的大阿哥没有了之后，一直希望皇上后继有人，只是眼下虽有三位阿哥。三位阿哥，先帝有多少儿子？皇帝连先帝的零头都没有，后嗣稀少也是中宫失德。你去中司门站一会儿，好好想想哀家的苦心吧。是。皇后娘娘万福金安。娘娘，这时候风大，还是先回宫吧。安嫔，你可知道中司门的意思？臣妾不知，还请娘娘赐教。诗经有谓，中司与一儿子孙，名为中司，意在期盼皇室多子多孙，立作永言。本宫真的很希望有自己的阿哥，本宫的大阿哥已经会说会笑了，可偏偏一场风疾让他死在了本宫的怀中。如今本宫看着宫里头一个一个的肚子大起来，一个一个孩子落地，你叫本宫情何以堪？娘娘，您不喜欢的孩子就不该活到这个世上来，不为别的，就为您是天下人之母，也同样，您不喜欢的女人也不该活着让您生厌。所以本宫喜欢你。娘娘，婉嫔的胎已经八个月了，就要临盆。临盆是一件好事，本宫的一桩责任也算了了。可怜婉嫔月份这么大了，她若是知道家里发生了事，还不定怎么伤心呢。还是叫太医好生照看着，万万不能走漏了消息啊。臣妾谨记。娘娘，臣妾先陪您回宫吧。不用了，皇上现在应该午睡刚起来，
你也应该回去服侍左右。臣妾多谢娘娘提点。去吧。本宫身孕已经八个月了，这内务府怎么还没有安排母亲入宫呢？上午方若姑姑过来也是支支吾吾的，没个准话。上次苏培上来传话，说什么近日天气凉，叮嘱我别出去散心，都是为小主的身子着想。方若姑姑也是御前的人，请小主的母家来宫里，那是内务府的事。兴许这方若姑姑一时半会儿还没有问到呢。这几日我总觉得心里不安静。你看着崔玉轩看守的太监，人都多了好几波。小主快临盆了，他们谨慎些也是应该的。哎，也罢。孩子快出世了，到时候天气凉，我想给他多缝几床被子。好啊，奴婢陪你一起做。那些针线活小主都不用做，那些还是交给奴婢来做吧。那我就来扯棉花吧。奴才给婉嫔娘娘请安。娘娘就要临盆，内务府让奴才送乾清宫的一产石给娘娘，保佑娘娘生产顺遂，母子平安。你叫什么？谢谢。怎么从来没有见过你啊？奴才小桂子，是新来的。本来今天应该是黄大哥过来，可是他忽然肚子疼，就换了奴才了。这些钱算是我家小主赏你喝茶用的。谢娘娘。这算什么？等本宫家里人进宫那一日，本宫再好好打赏你。谢娘娘赏。可近日奴才没听公公们说哪位夫人要进宫啊，不知娘娘娘家大人在哪里高就啊？本宫娘家远不是什么显赫人家，比不了像甄府夫人那样常能入宫。只是这甄府往日里风光，如今也不行了。前两天奴才还听说甄大人给下大狱了。哎呦，一大把年纪给禁在牢里，而且还牵连了好几位为他进言的言官。怎么会这样？甄府不是在平定年羹尧和敦亲王时立了大功吗？娘娘有所不知，这立了大功也犯了大罪，想当初那年家不就是个例子吗？甄大人是让人告发的。被谁告发的？你快说呀。是鄂敏大人。胡说，鄂敏大人不是一向和甄大人交好吗？他怎么会告发甄大人呢？这官场上的事奴才哪里知道得清楚啊？不过这事儿人人知道啊，奴才可不敢瞎说。奴才还有别的差事，先告退了，告退了。小主，这该如何是好？小主，好，好，小主啊，小主，小主怕是中了胎气，快，快去请温太医。奴才给小主请安。要你办的事情都办妥了吗？办妥了，按小主的吩咐，奴才刚听到里头叫太医呢。很好，接下来他有没有福气就看他自己的造化了。你再替我办一件事。听小主的吩咐。你去给我找一样东西，直接送进刑部大牢。公公，里头不干净，你早些出来。本公公还用你教？哎，是是是，公公请便。老鼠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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